位于彰化市中正路二段的全台大饭店是彰化市中心热门的婚宴场地，传出饭店即将歇业，附近的民众感到惊讶与不舍。现在干嘛就唔敢咩？啊，咩鬼？啊，干嘛在个闹？像那里个太闹热闹了。我怎么咱彰化市都拢发展起个？到七月底就是不再订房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哦。啊，无做就无做，要安怎？啊，你会感觉可笑的哈？啊，嘛无法度啊。安怎讲哈？啊，人都歹做啊。接受委托的房仲业者表示，全台大饭店的土地方正，长期以来都是彰化在地家族自行经营，产权单纯，加上临近彰化火车站、国道一号与台一线，无论是继续作为旅馆饭店，或是拆除新建住商大楼，对买家来说都很有吸引力。目前有询问的客户就是连锁旅馆业者，然后还有建商，当然也有想要就是改建，改帮把这个饭店做修整，然后来经营的也有。房仲业者说，有建商看到全台大饭店刚满30年，符合危老重建专案，也就是说拆除重建的话可以取得容积奖励，不敌疫情的求售案却成为各界的抢手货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叶绮红台湾彰化采访报道。